回去呗。不，啊，送您不太合适啊。哎呀，我又没让你送我回家，咱俩接着喝。不好吧？您在这喝太多了。哎呀，那是跟别人啊，跟别人喝多了，跟你。没喝多，我都把车叫好了，一到马上就到。哎，来了，姐，哎呀，姐，光光你就跟我上去吧，你跟我上车吧，你走。哎呀，别不好意思，光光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。光光，李总有您的快递。哎，你快递啊，谢谢啊。哎，李总，常住酒店啊？哎呀，方便嘛。哎，走，走哪里？屋里说去。哎呀，屋里，哎呀。李总，您的早点放桌子上了。好嘞。您昨天没事吧？倒没什么大事啊，就是我这手浑身上下呀，哎呦，觉得酸痛，估计是我年纪大了，经不起折腾呀。哎呀喂！光光在哪儿？我不知道。我很暴躁的。你不要骗我。那龙武路33号美酒坊鲜花店3件事情。你个王八蛋，臭流氓！哎，不是大叔，你抓贼得抓赃，你有证据吗？有证据吗？他乘人之危，昨天和我们李总，我他妈打死了！好光光，不冤枉的，哎，我没有，就是他，冤枉啊，贝贝！哎呀，冤枉！哎呀！张琪，你出去啊，给我买点那个跌打损伤的膏药去。好的，李总。哎，您这是？昨天不是喝多了吗？上厕所摔了一下。嗨，这事儿闹的。哎，李总。啊？昨天是你一个人住的吗？你这话说的，我不自己住，我跟谁住啊？快买去！啊，好。误会了。那个光光，他没事吧？你说呢？都没搞清楚状况，你就跑来大吵大闹的。啊，是，我今天冲昏了头了，